这是我媳妇儿在马路边捡到小狗的行车记录仪真实影像。看完之后，大家的感觉一样，真的是狗妈妈对小狗生命的托付。这个时候，旁边有路人一直在盯着看。家狗吗？这是你的宝宝吗？我刚才就在这个里面，就捡到一条小狗，金毛吗？这是金毛吗？这个不太。这是串儿吗？但是很像金毛，然后一直，这个上面刚才粘的都是这个小刺儿，然后刚才这边这个是燕大嘛，有一个不知道是他的妈妈还是爸爸，一直跟着他，然后把他抱起来，那个狗就跑了，我也没来得及。现在是不是害怕呀？你看都不动，它都。你说他是不是他妈的？看到我抱起来，就是托付给我了。啊，刚才他送给我那个大狗，但他是，然后从这儿进去了，然后他瞅着我，然后就走了。我贴在我身上，也不叫。我感觉他是不是生病？他也不叫啊。看看小脚，可爱。